东西，是东西。我们今天又干嘛呢？看到我又第二度的这么兴奋，到时候我们今天要玩我们的抽包，好不好？好久没有玩了，好兴奋啊！好想抽到千王，虽然我没有那个命。好，来，我们就马上来抽千王，好不好？可是我们这些千王哈，我跟你讲，我就是要用抽的，好不好？我要让全体玩家知道，真正的玩抽包长这样。我就一口气买8包，我就抽。我要让那些你看买确定版的都一群小家子气的，真正的玩抽包长这样。来，我们就来开抽吧。这些抽包还变成289，一盒290，直接一口气涨了40块，不用吃饭了。我们一盒一盒抽。来，我没有跟开玩笑，8盒，有没有8包？我没有开玩笑啊，就是8包啊。真正的抽陀螺长这样。好，来吧，开抽吧。这8包没中，我跟你讲，你们家可以直接去我买那家买了，绝对赚翻。1、2、3，千王，就简单呢。什么？哈？害我兴奋一下。04，阿修罗，下一包。来，没关系，没事，第1包而已，我们还有7包啊！1、2、3，千王，就简单呢。天马，哇，小千王中了，天马，好不好？暴风天马中了，好不好？就跟你说嘛，漂亮，天马保一，下一包银河战神收工。我现在玩的会抖现在抽600块就不见了。1、2、3，千王，好简单。我不知道这个包什么，可是这边应该会有标记。我们还有5包，没在怕的5包，好不好？双击千王，哈！什么？阿蛇盾？没关系，我还有4包，还有一半 ，OK 了。战神，我来了！拜托，双击战神！哇！猎豹啊！还有3包，现在还没重复还蛮猛的，现在没有任何一包重复这盒一定不会重复。跟你讲，最后3盒保一战神绝对没有问题。1、2、3，千王，好简单。什么？咖喱棒，爆发神剑。最后2盒，战神，最后2盒了，我快不行了。保一结束，好不好？我们直接抽完，游戏结束，简单。03，完蛋了，最后1盒，好扯哦，我战神呢？最后1盒了，1、2、3，银河战神，好简单。8包，整整8包，没有任何一个千王。我不知道这游戏到底是想怎样，没有任何千王，我已经整理好情绪了，我绝对不会再买任何一次，绝对不会再一口气买8包，这太白痴了。好啦，我们现在介绍一下，这个是我们这一次的140抽包，好不好？我这上面都直接列出它所有的配置，你们可以按个暂停。这次的抽包基本上是帮攻击轴做了一个非常优秀的一个强化，有 X Dash， 又有 QC Dash。所以我个人觉得这一次的攻击型应该会玩出很多不一样的玩法。另外的话，上盖部分的话，最主要是我们的天马嘛，我们等一下就马上来实测。天马到底强不强？然后另外的话是我们的银河战神，银河战神我应该在下一集想办法搞出来一颗，我绝对不会再抽，我直接买确定版。反正我想办法搞出来一颗，然后我们再测试给大家，然后顺便给大家最强配置，好不好？所以就是我们这一次的抽头包，我们现在马上就来打开一下。好，我们现在就马上来介绍一下我们抽到那6颗。这一次的话，我个人觉得他们这6颗的配置都非常好看，而且呢，我会在这时候会再充分介绍一下每一颗，因为他们这次 GT 实在是各种不同的上金盘跟下金盘做个组合，所以我会分别介绍一下他们的出处都在哪里，好不好？首先我们先介绍我们这颗，这是我们的蛇盾梅杜莎，好不好？然后它的配置的话是使用我们这个，哇，好紧啊！0T， 全新的 QS 轴，而且它是水晶版的，我个人觉得非常好看。QS 轴能力化，它的上端这边比黑 T 是更小，而且又是橡胶轴，然后类似有点像 X 轴的一个结构，所以我个人觉得应该蛮厉害的，所以大家来试试看吧。非常紧。这个是我们的巨石猎豹啦，它是黑色版本，我个人觉得算是炫，可是这个非常废。好，整颗的精华就在于它的 P 环，有没有？它是配1大许 P， 然后 P 环算是一个非常有用的一个强势的环，然后再来是这个是 OP 轴，就是我们著名的弹跳轴，这个是我们的爆发神剑。哦，好紧啊！
它这次配置非常酷，它是使用一个 Z 铁，有没有？哎，这 Z 也是白色兼红色，我算是觉得蛮帅的一个 Z 铁。然后再是我们的 AB 轴，AB 轴也算是复刻蛮多次的一颗轴啊。好，再是我们的新世代，这个话是我们的战机阿修罗斩。最早它的结构是这样配哦，大家看一下啊、它的结构啊是利用我们的阿修罗，然后再配上我们的斩铁，然后再配上我们的斩击结晶盘，所以是一个这样的配置。无铁，然后配上一个 QS 轴，非常非常诡异的配置啊！而且这配色又是跟中毒一样。这个的话是我们的武神天龙，因为它这个下金盘的话，大家看一下啊。它结构的话是配成天龙上金盘，再配上我们的烈铁，然后再配上我们的武生下金盘，有没有？所以是一个这样的结构。七铁，然后配上我们这个 FR 轴，然后最后是我最喜欢的暴风天马，有没有？哦，超帅的！哎，这是暴风天马做的非常大颗，我给大家比对一下啊，有没有？大小整整差了1倍哦，有没有？是完全整整差了1倍的大小，算是一个放大然后再复刻的一个概念啊，所以我个人觉得蛮酷的。它的外圈的话全部都是塑胶，可是它这边的内圈有包含1圈铁，大家有没有发现？它这边还是有外露一点点，有1圈的铁去增加它的重量，真的很帅，真的很漂亮。可是一打就掉漆，因为它外框是银色的10G 铁，有没有？哎，这 G 还蛮好看的，哎 ，G 它最近也比较少出现了，就是我们刚才介绍过的，哎，有没有？蓝红 QS 轴，就是跟它原本的轴心颜色是一模一样的，非常非常帅，比 X 轴的橡胶更小，然后可是却用了 X 轴橡胶的一个形状的一个轴，然后紧度的话，给大家听一下啊、紧度的话算是还行，可是以你是用大曲轴去撞的话，算是偏弱，所以到时候它本身齿痕并不是很多，所以有点松。所以呢，我们今天就介绍完我们这几颗，那我们今天马上就来进行我们的抽包大战，好不好？因为这次没有签王，签王我到时候再隔天介绍，我等我的送到，好不好？我定了，我来当娘炮了啊！所以呢，我们今天就马上进入我们的抽包大战 ，Go！ 好，终于来到我们1年一度的抽包大战，好不好？好久没玩了，这一次啊，因为他们一共有6颗嘛，所以我们分成2组，一共3组，然后晋级的3个的话进行一个循环赛，然后最后评估出来冠军就是我们的那一位，好不好？爆发圣剑对上我们的武神天龙，然后第一局就是一个超 Z 对上我们的 GT 世代 Two One Go。好，先算1分，第2局哦，3、2、1、Go。哇，这次闪电！太硬了吧！好，确定了，3比0晋级。驯食猎豹对上我们的美杜莎之盾，3、2、1、Go。哦，他这骑士方跑蛮快的，可是攻击性感觉没有像钢铁时代那么猛。然后猎豹太重，跳不起来。哦哟，这局还不一定，一个是偏重心，一个是攻击橡胶轴心。哎呦，看哪吃的比较好，很好。非常非常合理，3、2、1、Go。哦，哇，啊没扫到，可恶！啊，就扫到应该可以直接把秒杀。哎呦，哎，它会自己变化成棉花，它把自己变化成梅花，还蛮酷的。有，赢得莫名其妙的一场，2比0，暴风天马对上我们的战绩阿修罗来喽，2、1、Go。哦，好快，好快，好快！哇，玩了一个立在中间，一个在场外绕，现在怎样？完全没2个都不想有接触。好，现在看谁持有比较好啊！好奇怪一场，直接敲歪，来啊，3、2、1、Go。哦，天马送他出去！哦呀！暴风天马送他出去。2比0结束冠军决定战，因为现在大家都是对到，所以现在谁先谁后都没有差，所以第一局我们这样看，暴风天马对上我们的美杜莎之盾，来了，一样比2分，然后是比综合积分，3、2、1、Go， 请他出去睡觉，天马请他出去，啊完了，2边一模一样，凉了，哦，请他出去，哎呦，天马好像蛮猛的。暴风天马！哇，好猛啊！啊，3、2、1、Go！ 哦，天马，请他睡觉！啊，请他出去！啊，完了，可惜，完了，又变成一场持久的战争了。轴心特性一模一样哦，可是天马铁算是偏轻的。
轻轻松松2比0，魅杜莎神对他们的爆发神剑，3、2、1 ，Go！ 哦，一下场就胜负决定了，然后3、2、1 ，Go！ 哦，神剑，哦，神剑没爆，好不好？神剑，请他出去。好，完了，凉了。哇，凉了！神剑倒，圣剑对到我们的暴风天马来了，3、2、1 ，Go！ 哦，神剑爆发，神剑爆发！干什么？好，3、2、1 ，Go！ 哦，这是什么鬼？哦，爆风啊，请他出去睡觉。哦，这神剑怎么跟砖头不会爆？哎呦，虽然输了，可是神剑跟砖头一样哎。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次的臭爆大战，好不好？我个人觉得这一次天马恭喜冠军。我觉得臭爆大战玩起来会比一般场玩的好玩啊，因为臭爆大战它的配置都超级奇怪、超诡异，所以玩起来超好玩，而且会一些意外，像比如我们这一次的我们这个爆发时间超紧，它真的超紧，有没有？刚才听到哦？它紧到破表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然后它砍起来就超猛，然后 AB 走一下就看哪一把刀在那边乱挥，我感觉蛮酷的，所以这次神剑非常好玩，好不好？然后呢，另外的话，这次天马也很酷，而且它紧度的话配上大曲轴是没有问题的，可是呢，配上一般的轴心，有点松。好，所以呢，天马的话他们接一线，我到时候会把它做个改装，所以你们不要急，好不好？无视魔也会。好，以上就是我们在这边出现，那边喜欢分享，不是，拜拜。